你在国土上赢我哥一回，那也要看他的本事。哥，有车来了。哎，不行，我走了。哎，不行，要是被人看见了，我家里不就知道了吗？再待会儿，2分钟。 别闹，别闹，别闹！行，你回去路上慢点，尤其是高速。好，知道了。 比赛加油！我会的。勉为其难的祝你在国土上赢我哥一回。那也要看他的本事。哥，我进去了。好好训练。好。 车不错，送我一程。你没开车来吗？刚刚看见你们，我让司机把车开回去了。有司机还要送我车吗？顺便上你那坐坐。你说。 我就是想问你啊，林林姐除了我哥之外，还喜欢过别人吗？没。林一阳，特地停车回消息，谁呀？还能是谁啊？打听你和你前女友呢？早分了。 那什么，开车。好了，我要停车，你先上去吧。三楼，建阳在。建阳也在。嗯。那我不去了，你送我回北城。 怎么，你俩吵架了？我从来不跟别人吵架。行了，赶紧去吧，再听我这违章了，快点。